大家好，我是马医生。今天呢，给大家再录一期这个关于新冠的视频啊。那么马医生的话呢是21号阳的，到今天应该说准确来说已经10天了，恢复的话呢还可以啊。那么就大家比较关心的几个问题呢，和大家息息相关的几个问题呢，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一个呢就是新冠阳了之后啊，这个咳嗽、咳痰啊怎么处理？再一个呢，就是新冠阳了前几天这个嗓子疼痛啊，有没有什么好的可选择的中成药？最后呢，还根据马医生的一些这个经历和这个经验呢，给大家一些建议和意见。首先呢，一般这个新冠的话呢，我们说通常来说，一般前3天是发热，发热完之后呢，又出现这个明显的身上不舒服，然后这个嗓子痛。然后的话呢，逐渐咳嗽的话呢，会比较明显啊。一般5、6天之后的话，开始出现这个嗓子痒，然后干咳，多数的话呢会有点痰啊。这个痰的话呢不一样，有的是白痰，有的是黄痰，还有的是干咳没有痰啊。那么咳嗽呢，主要是这三种情况啊。那么这3种情况的话呢，分别我们中医辨证的话呢，对应不同的这个对应不同的方向啊。首先，如果是白痰。痰的话呢比较清晰无色啊，我们看这个舌头呢，也比较白，这痰的话呢，咳出来呢，是这种清晰的啊。那么这种的话呢，我们说这种是属于这种风寒痰。那么风寒痰的话呢，我们有什么参考的中成药呢？给大家再说一下，之前也给大家分享过，叫做这个通宣理肺丸啊，这是一个这个麻黄汤和这个杏苏散。杏苏散啊，这样一个这个治疗风寒的啊，这样2个这个成方啊，2个比较经典的成方组成的。那么对于这种痰白啊，这种寒痰的话呢，效果比较好。第2种呢就是热痰，属于热痰的话呢，就这个痰呢咳出来比较黄，而且它不容易咳出来啊，都粘在这个气管上面啊，很黄、很黏、很稠，而且的话呢。舌苔的话呢，我们自己看一下，舌苔是比较黄的啊。这种情况呢，我们说要清肺热化痰。那清肺热化痰的话呢，实际上市面上的话呢，可以选择的很多。那么大家一去这个药店呢，或者医院的话呢，很多种可以选择的药啊。那么具体的话呢，马医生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个叫做这个肺利咳吧，也是一个老牌的这样一个清肺热的中成药。那其实的话呢，还有很多种啊。那么大家根据当地的这个药店的这个具体有哪种药的话呢，可以进行一个这个在这个药师或者医生的指导下呢，进行一个选择。第3种的话呢，就是这个干咳没有痰，这种的话呢，我们中医讲叫阴虚燥咳就是肺阴呢这个人呢平时肺阴就不足，然后赶上这个外感的一个风寒这个邪气出现了这个什么出现了这种干咳没有痰有的时候咳得非常厉害，但是的话呢痰很少，就是没有痰。这种的话呢，我们说要养阴润燥，这种的话呢，我们给大家分享一个叫什么，可以参考呢，叫做百合固金丸或者百合固金颗粒这个呢它是一个养肺阴润燥止咳的这样一个中成药那么给大家总结一下呢，就是风寒咳嗽痰白而且这种比较怕冷，通宣理肺丸可以做一个参考如果是风热咳嗽痰呢比较黄，舌苔呢比较黄，那么可以参考一个叫做肺利咳。再有呢就是干咳没有痰，可以参考一个叫百合固金丸那么这是一个咳嗽的问题其次的话呢，还有人咽喉疼痛尤其是3天左右3、4天、4、5天的时候，咽喉疼痛的非常厉害。那么有没有什么参考的中成药呢？这里面的马医生呢，给大家分享2个一个叫做这个开喉健开喉健就是一个喷雾一个喷雾剂，它这里面呢有这个薄荷脑有这种疏散风热这个作用，那么对于这种咽喉疼痛有一定的作用。其次呢，还有一个叫做六神丸，这个六神丸里面有很多心散走窜的这个药物作用的话呢，对于这种咽喉肿痛效果也是很好的这2个药呢都是这种急性期咽喉疼痛的时候呢用，过了急性期的话呢，一般就不适合了。那么其次的话呢，还你看马医生呢穿的也很多
还要给大家提醒啊，就是这个新冠的话呢，我们中医辨证来说呀，主要是一个风寒啊。那么风寒的话呢，我们说就要避风寒啊，平时要做好保暖。大家虽然有的人已经阳康了啊，抗原呢也阴性了，但是的话呢，还要注意保暖啊，防止这个再次感冒啊。再次感冒的话呢，这个病情啊有可能会再次侵入人体，或者说呢再次复阳啊。那么最后的话呢，再给大家说一下，有很多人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网上说的这种白肺的问题啊。那么所谓白肺的话呢，就是肺里边的话呢，渗出比较多啊，这个影像看上去的话呢，整个都白去了啊，都白掉了。其实这种情况呢是很重的啊，是已经很重了这种情况。那这种情况我们通过影像呢看上去是白肺，那我们说平时自己有什么症状呢？症状的话呢，大家注意，首先一个呢就是一个胸闷啊，胸闷，然后的话呢，感觉很憋、很喘、很闷，这种的话呢，大家一定要这个引起注意，尤其是这个发热期和咽喉疼痛期已经过了之后啊，不停的含一流有咳嗽啊，然后的话呢，如果很明显的话感觉到胸闷啊，这个时候呢一定要引起重视，那么有必要的话呢积极的话呢就医啊。还有呢，就是之前网上比较流行的，说这种发热啊，发热一般超过3天的话呢，也要引起重视。为什么呢？正常啊，我们说这个风寒侵袭到人体的话呢，一般我们用上药之后的话，3天的话呢，这个热期啊就过了啊，这个邪呢就由表入里了，一般的话呢不会出现明显的发热。那如果还有明显的发热，说明什么呀？说明这个表邪未散。而且的话呢，还入里啊，出现了一个什么呀？身大热啊，我们中医讲的一个身大热、脉洪大、口大渴，这种是什么呀？说明它合并有着什么呀？合并有严重的肺炎啊。很多呢是这个合并了细菌，现代医学讲的是一个细菌感染，那么我们中医讲呢叫做这个阳明经症，这种的话呢也要注意啊，也要注意。也要积极的去这个就医啊，让医生呢来判断啊，帮助呢进行一个治疗。那好呢，本期呢就给大家分享这么多啊，那么给大家分享了3个治疗咳嗽的中成药啊，一个风寒的通宣理肺丸，一个风热的肺利科，还有一个这个风燥邪的这种干咳的呢叫这个百合固金丸，然后2个咽喉疼痛的中成药呢，一个叫六神丸，一个叫开喉健喷剂啊。最后的话呢，给大家说了，如果明显的这种胸闷啊，或者说呀咳痰的话呢，特别黄啊，特别稠啊，甚至有的人咳这种血痰啊，痰很红，像这个果冻状一样这种砖红色的啊，这种的话呢，都要引起重视啊。那好，本期呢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再见。